通包上实验室报告，拢来吃。我这验尸报告顶悬，嘛有写汤包主要死亡的原因是不明药物引起的急性心肌梗塞。今晚我心内迄大石头总算很好嘛，我对同好的，嘛有交代啊。你王总裁，他毒死进前，爱汤包爸爸，唔对。我唔是台死汤包凶手，我唔是。我来这条上，爸爸，咱聊聊感觉。你是讲你今晚你心内，我和汤包地位是同款，爸。这到底是啥？这是咱全创的明日之星啊，会当治疗心脏疾病。这是我迄肝脏宽慰医生针对同学的病例啊，所做出来研究结果。啊，不过伊当初是安那，伤到这么严重，需要换肝，是因为伊体内啊有一种药物。你心内已经怀疑的对象啊，就是有生意背景的刘克全或梁静川。啊，不是你想的安尼啦，是阮爸来找我护士嘞，叫我原谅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已经跟恁爸讲好？嘛，无算讲好啦。卖讲原谅，我见啊，我直接甲伊拍个变骂起。谁啦？这位法医当然是提到的，是汤包上实验室报告，拢来吃。我这验尸报告顶悬，嘛有写汤包主要死亡的原因是不明药物引起的急性心肌梗塞。今晚我心内迄个大石头总算很好嘛，我对同好的，嘛有交代啊。我甲这个卡洗到遐长吼。有时阵嘛是一个麻烦嘞，啊一个啊就走无看的人。阿姐，跟我等一久。有啊，等你每一分每一秒，我就痛苦。啊，你迄个查甫的背影，哪会这样要残求正艳啊？顶官写讲，心脏疾病有多伤，而且敢若是死了才糊涂的。啊，你王总裁，他毒死进前。汤包爸爸，唔对，我唔是台死汤包凶手，我唔是。我来这条上，爸爸，咱聊聊的感觉。你是讲你今晚你心内，我和汤包地位是同款，爸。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